请以此片献给热爱中华传统武术的人们，能为阁下服务是中传文化的荣幸。如果阁下需要各类武术光碟、武术书籍、武术服装、武术器材，请致电86-0371-6384-7520138-383-6981，我们愿意为阁下竭诚服务。中华武术有着悠久的历史，丰富多彩的内容，以及深透的中华文化的精湛理论。中华民族把武术作为技击术，通过武术锻炼，掌握和提高防身自卫的技能；把武术作为健身术，通过武术锻炼，强健体魄，益寿延年；还把武术作为修身术，通过武术锻炼，体悟武术的文化内涵，陶冶情操，完善人格。在武术漫长的发展历程中，逐步形成了100多个言流有序、潜理明晰、风格独特、自成体系的拳种。中国武术协会审定并监制出版的这套《中华武藏》，以收藏这些历史遗存的拳种技艺为目的，力求记录下这些拳种传承到当今的发展状况，展示出各拳种流派传人中较有代表性的技法、技能和风格特点。以影视形式制成的这部《中华武藏》，以动态性、直观性、真实性，显示出它有别于文字性收藏的特点。这对探索传统武术、研究武术传统、传承武术技艺、分享习练武术的功能，都有着重要的学术意义和广泛的社会价值。接上式，重心下沉，两腿微曲，身体略左转，抬左脚向左前迈步，长虚步，脚尖翘起，同时左臂下沉，左掌按向左前方，右掌不变，右肘下沉，随后左脚尖落地，随身体右转，弓出成弓步，同时左掌下落，贴于腹前，掌心向下。接上式，身体左转，
右掌缓缓向左推出，掌指向上，掌心斜向前，同时左掌落下贴于左膝旁，指尖翘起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右手外翻成立掌，回收于胸前，右脚尖外摆落地，左手提起与肩同高，掌变为立掌，与右手交叉，掌心相合，同时左脚跟着地为轴，脚尖内扣，身体带动两手右转，面向右斜前方，上动不停，垮待右手向右前方立掌伸出，左手变成立掌置于右胸前，同时右脚尖翘起外摆成虚步，随后右脚尖落地踏实，右掌向前便扶掌按出，目视右前方，接上动，右腿弓出成弓步，同时右臂下沉，右掌下落贴于腹前，掌心向下，随后身体右转，左掌缓缓向右推出，掌指向上，掌心斜向前，右掌落下贴于右膝旁，指尖翘起，目视右前方。接上式，右手不变，左手内旋变成立掌，重心后移至左腿，呈右虚步，坠肘膝垮，以垮带手向下回撤于胸前，随后右脚尖抬起，左手向前合于右手腕，目视左前方，上动不停，左手贴腕不变，右手内旋变手心向上，坠肘膝垮，以垮带手向下回撤于胸前，随后身微右转，扭动腰部，两手接上式向右前方伸出，两掌高于肩平，右腿缓缓变成弓步，身体微向右侧前方倾斜，重心落于右脚，接上式不停，身体右转，垮带动右手和左手向右侧滑弧，指右前方时，右手内旋成立掌，掌指斜向右前上方，随后重心后移至左腿，垮带动两手后移，身体后靠，右脚蹬地，由屈变直呈右虚步，两手不动，接上动，身体微左转，脚尖翘起，目视右前方。接上式，右脚尖落地，左右手内旋，呈左掌心斜向右上，右手掌心斜向右前，重心前移呈右弓步，同时
两掌前推，目视右前下方，接上动，右手五指向下并拢变勾手，身体左转，左手从右手腕掌心向里，随腰转动向左平滑弧，右脚不动，左脚向左后微撤步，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向左外摆45度踏实，左手随身体继续平滑弧至右侧前方，掌心外转成阳历掌，掌心向左前方，目视左手。
接上是两手放平，眼看右手，重心移至左脚，随后左手心向下，由前向左捋至左前方，成立掌，右手不动，同时以左脚跟为轴，脚尖左外摆落地，右脚继续向前半步落于左脚后，蹬直成左弓步，右手继续捋向左前方至左掌腕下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是左腿前蹬，身体后靠，左脚尖翘起成虚步，同时左手不动，右手由掌随身体后移，逐渐变成立拳，置于左肘尖下，随后左脚尖翘起，左掌抓握成立拳，以垮带手，身体微向右扭转，即左拳五指分开变掌，左脚尖落地，弓腿成弓步，身体略前倾，以垮带手向左后转，目随左掌转向左后方，右拳仍然贴于左肘下。接上是右拳变立掌，慢慢提起向前推出，左手收回置于左胸前，同时左腿蹬直，重心移至右腿，脚尖翘起成虚步，目视右手背。接上是身体向左后收宽，右手随右臂下落，按至小腹前，随后左脚向后迈步成右弓步，同时左手慢慢向前推出成仰掌，掌心向前，中指根部与鼻平行，右手向右经膝部搂过，贴于左膝旁，目视左前方，上动略停，左手不动，随身体后移，右腿蹬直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尖翘起成虚步，右手由下向胸前伸出，掌指合于左手腕下，随后身体略右转，左手前推，右手后拉至右胸前，左臂下沉，左掌下落贴于腹前，掌心向下，随后身体微左转，右脚向后退步落持成弓步，同时右掌缓缓向左推出，掌指向上，掌心斜向前，左掌落下贴于左膝旁，指尖翘起，目视左前方，接上动，两手不动，左脚蹬地，身体重心后移，坐于右腿，左脚尖翘起，脚跟着地成虚步，左手由下向上伸出，掌指合于右手腕下，随后身体微左转，以生带手右掌前推，左掌后拉至左胸前，右臂下沉，右掌下落贴于腹前，掌心向下，随后身体微右转，左脚向后退步落持成弓步，同时左掌缓缓向前推出，掌指向上，掌心斜向前，右掌落下贴于右膝旁，指尖翘起，目视左前方。
接上是左手外翻呈阳掌，手心向上，抬右手提至左肘下侧，随后身体略右转，右脚跟向内摆成右叉步，左右手不变，坠肘膝垮，以垮带手向下回撤于胸前，随后腰微右转，重心前移至右腿，左脚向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长左虚步，左脚尖内扣，与右脚呈斜平行步，重心左移至左腿，同时左掌偏向左上伸出，右掌向右侧按下，身体微右转，右脚跟内扣，长虚步，目视右手背。接上是身体下沉，重心移于左脚，右脚提起向前直线伸出，脚尖落地呈左虚步，同时右手向前伸出，高与肩平，掌心向内，随后右脚向前半步，脚跟着地，脚尖翘起，抬左手向左上至肩平时，向胸前与右手合掌，掌心相对，目视前方。身向前倾，右脚落实呈右弓步，同时重心前移，两手向前推出，然后腰部直立，左脚趁势上步，与右脚呈平行步，随后右手提起，缓缓提至额前，手心转向上，同时左手向下按置于胯旁，臂部微屈，手指翘起，两腿微屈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动，头与腰向前略俯，两腿仍弯曲不变，右手背随额略下垂，重心放于两腿，平行步不变，左手随身体垂直，手指上翘，掌指向左。接上是左手向上与右手同高，掌心向左，头部转向正前方，右手仍在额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是两手内转，向左手随左臂落下，掌向左方按下，左臂置于胸前，同时身体重心下沉左转，以右脚尖为轴，脚跟外摆落实，抬左脚尖外摆，上步呈虚步，随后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右手缓缓向前按出，掌心向前，同时带动左腿膝部向前挺出，呈弓步，右腿慢慢伸直，左掌由左膝部搂过，贴于左膝旁，身体略前倾，目视左前方。
接上是收右掌，左腿蹬地，以身带手后撤，左脚尖翘起，重心坐于右腿，呈左虚步，左手由下变立掌向上伸出，右掌略回收于左手腕，随后左脚尖回收点地，右掌慢慢下沉至小腹前，指尖向下，左掌向上收于胸前，指尖朝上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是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右手外旋成立掌向上提至腹前，向前伸出与鼻同高，左手不动，同时左腿前弓，身体前倾，呈左弓步，目视前方，随后右手内翻成俯掌，左脚尖内扣，身体右转，带动右手与左手在胸前交叉，左手在内，右手在外，右脚抬起向右后退半步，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外摆落地，右手向右分开至右肩前，手心向前，左手左移至左肩前，手心向前，重心落于两腿，目视左斜前方。接上是身体重心左移，左掌外翻向左侧，由掌抓握成拳，随身体右转下落于腹前，右手不动，目视右前方，随后右手向左揽臂抓握成拳，揽于左臂内侧，同时右脚跟着地，脚尖翘起外摆，向右一半步落下，弓右腿，重心前移成右弓步，身体微左转，右肩微右靠，随后身体右转，右拳随身体右转翻背向右前侧砸于胸前，同时左手成立掌向右护于右拳侧，目视右斜下方。接上是右前下俯，左掌内旋，均向下俯掌，右脚蹬地，重心移于左腿，右脚尖翘起，长右虚步，随后右脚向左脚斜后方落步成左弓步，两手外翻，掌心相对成立掌，左脚蹬地，重心后移至右腿，左脚尖翘起，脚跟着地，成左虚步，右掌抓握成立拳，向右扭腰，向下滑弧回收于右胯侧，左手外翻成立掌不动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动，左脚尖落地，身微左转，左膝向前弓成弓步，右拳由下向胸前挺出，同时身向前倾，右拳通过左掌挺至与肩平为止，左掌贴于右肘弯处，目视右拳，脚跟着地，长左虚步。
接上是左手前推与右手合，右手内旋变成立掌，重心后移至右腿呈左虚部，坠肘膝垮，以垮带手向下回撤于胸前，右手内旋变手心向上，随后左脚尖抬起，目视右前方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向右转，扭动腰部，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右腿缓缓变成弓步，身体微向右侧前方倾斜，重心落于左脚，接上式不停，右脚向前上步，脚跟落地呈右虚部，身体左转，右脚尖落地，胯带动右手和左手向右侧伸出滑弧，指右前方时，右手内旋成立掌，掌指斜向右前上方，随后重心右移至右腿，胯带动两手后移，身体后靠，右脚蹬地，由屈变直呈右虚部，两手不动，接上动，身体微左转，脚尖翘起，目视右前方。接上式，左手内旋，右手外旋，呈左掌心斜向右上，右手掌心斜向右前，同时右脚尖落地，重心前移呈右弓步，两掌向前推，目视右前下方。接上动，右手五指向下并拢变勾手，身体左转，左手从右手腕掌心向里，随腰转动向左平滑弧，右脚不动，左脚向左后微撤步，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向左外摆45度落实，左手随身体继续平滑弧至右侧前方，掌心外转呈阳立掌，掌心向左前方，目视左手。两手放平，左右手掌心均向下，重心右移，右手向右探出，随后左掌向下落于左胯侧，掌指向下，左脚以脚跟为轴向内扣，与右脚平行，随后左手向右前变阳掌，合于右掌腕部，目视右掌。接上动，左脚尖外摆，左手从右手腕掌心向里，随腰转动向左平滑弧于胸前，重心移至左侧，左肩向左靠，右手向下落于右胯侧，随后右脚尖内扣，左手不变，随身体左转至左侧呈左弓步，左手外翻变阳掌向左前推出，目视左掌。接上动，右脚抬起与左脚并步，右手由下向左上滑弧至左手腕处，气向右滑弧至左肩前，右脚尖抬起向外摆步，身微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手下落于左胯侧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动，左脚跟抬起，以脚尖为轴，身体向右转，
右手继续外翻滑弧于右肩前，向右前方推出与眼同高，掌心斜向右前，抬左脚向左开一步，左手向右前变阳掌，合于右掌腕部，目视右掌，接上动，左脚向外摆，左手从右手腕掌心向里随腰转动，向左平滑弧于胸前，重心移至左侧，左肩向左靠，右手向下落于右胯侧，随后右脚尖内扣，左手不变，随身体左转至左侧呈左弓步，左手外翻变阳掌，向左前推出，目视左掌，接上动，右脚抬起与左脚并步，右手由下向左上滑弧至左手腕处，继向右滑弧至左肩前，右脚尖抬起向外摆步，身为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手下落于左胯侧，目视左前方，接上动，左脚跟抬起，以脚尖为轴，身体向右转，右手继续外翻滑弧于右肩前，向右前方推出与眼同高，掌心斜向右前，抬左脚向左开一步，左手向右前变阳掌，合于右掌腕部，目视右掌，接上式，右手五指向下并拢变勾手，身体左转，左手从右手腕掌心向里随腰转动，向左平滑弧，右脚不动，左脚尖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向左外摆45度落实，左手随身体继续平滑弧，掌心外转呈阳立掌，掌心向左前方，目视左手。